一个小孩子养到30岁，就是变成傻掉了。他是在服务他在工作。面对儿子死讯，蔡爸爸难以接受，因为儿子不过是在超商工作，却因为尽责劝客人戴口罩，就这样命丧刀下。伤心的老父亲前往乡宴，还要人搀扶，如今只希望司法还他公道。而回到事发现场，警方持续搜证。民警小心翼翼将证物放进袋子。桃园龟山区这间超商21日凌晨5点半发生顾客持刀刺死店员事件。当时蒋姓嫌犯第一次进超商未戴口罩，遭店员劝说，虽然离开了，但却心生不满。6分钟后戴着口罩再度进店内，结账时竟将口罩丢在店员身上挑衅，双方爆发口角。接着嫌犯返家拿凶器，5点43分第三次回到超商，叫店员出来理论。接着就在店员左胸和左手臂各刺了4刀，导致店员失血过多，送医后人不治身亡。被告有逃亡之余，而依本件的犯罪情节，认为被告有反复实施的状况，因此裁定羁押。被告是不是有提到说他在过程中有记忆片段这样的事情？于本院法官讯问时，被告确实有这样主张，但是此部分的话，牵扯到责任能力的部分，就留待将来侦查中是否要属托专业的鉴定机关为鉴定。桃园地方法院21日晚间才是收押，不过蒋姓嫌犯事后推说自己有精神疾病，长期就医服药，企图脱罪也引爆公愤。网友不但起底嫌犯是一名知名纸雕师，上过电视，还出过书。对于近来社会案件不断，从5月至今就有5起民众不愿戴口罩、店员劝说反遭攻击案件，也让网友怒火燃烧到总统蔡英文脸书。蔡英文在事发当日发文到屏东内埔参与6堆300纪念大会，被网友大酸店员枉死还在泼这种文，甚至有网友质问蔡总统说好的社会安全网、司法改革呢？网友炮火猛烈，毕竟治安问题频传，民众人心惶惶，只能期待政府正视。环宇新闻陈妍卫、宋君玉、白云飞桃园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，直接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